欢迎来到新兴消息频道，请订阅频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：赵丽颖新剧定档，2大卫视力推，阵容雄厚，4位实力派配角可期待。赵丽颖的新剧终于要开播了，幸福到万家，千呼万唤始出来。这部剧自从放出预告片之后，传言无数次要定档，可是到最后都放了鸽子，以至于现在但凡出点消息，观众们都不信了。而小编也是如此，反复仰卧起坐之后，内心已经麻木。不过呢，千呼万唤始出来，犹抱琵琶半遮面，这一次貌似是真的要播了。根据最新的消息，由赵丽颖、罗晋主演的40集《幸福到万家》预计6月28日播出，可能会同步登陆北京卫视和东方卫视。网络平台选择了优酷，播出时间有，播出平台也有，这一次有可能真的要来了。赵丽颖主演，强大的粉丝基础，又是央视一套力推，这部剧很有可能会再次掀起一波收视狂潮。基于此，我断言，赵丽颖的这部新剧很有可能会火遍全国，成为新的爆款剧目。接下来，趁着该剧尚未开播的契机，小编就跟大家简单聊聊这部剧尝尝鲜。1、故事。幸福到万家的故事要从女主何幸福赵丽颖式的婚礼开始。何幸福嫁到万家庄，本是一家亲戚朋友都欢天喜地的事情，可是还是出了意外。婚礼上，当地的婚闹习俗让何幸福的妹妹受辱，情急之下，何幸福提着凳子替妹妹解围，砸伤了对方。这个人不是别人，正是村支书万善堂的儿子万传家。这一砸，让两家算是结下了梁子，不欢而散。生活不如意十之八九，一波未平，一波又起。村子里要建保健品厂，征地名单上有何幸福家的名字，因为赔偿不合理，何幸福和万善堂打了官司，最终何幸福得到了合理补偿。何幸福同村支书的矛盾不断叠加，然而双方有怨言，但也只是立场不同而已。何幸福生孩子大出血，万善堂放下纠纷，号召村民献血，成功挽救了何幸福的性命。然而令何幸福没想到的是，此前他举报万善堂的信，这个时候有了回音。纪检人员找上门，找万支书谈话。这件事气得万善堂发病，村民对于何幸福的举动也不理解，起了众怒。何幸福不堪忍受压力，只能和丈夫一起进城打工。到了城里，何幸福和丈夫举步维艰，生活遇到了困难，两个人的情感也出现了问题。不过，最终何幸福没有退缩，凭着自己的努力在城里做出了一番事业。何幸福事业有成，回乡开办民宿，此举不仅仅带火了当地的旅游业，也让村民尝到了甜头。不久后，村里的保健品厂污染事件频发，危害了环境，损害了村民的利益。何幸福没有被之前的挫折打倒，带领村民们集体同不良企业做斗争，得到了大家的拥护。最终，看着何幸福的成长和能力，万善堂主动让贤，何幸福成为了万家庄新的带头人。2、演员阵容。幸福到万家的导演是郑晓龙，主演是赵丽颖，主要配角有罗晋、刘威、王志飞、冯雷、张喜前等。这个卡司阵容，从导演到主演再到配角，无一例外都是真正的演技实力派。导演是大导演，另外还有5位实力派助阵，阵容不可谓不雄厚。这其中，赵丽颖无疑最受关注。提起赵丽颖，大家的第一印象就是顶流女演员，有颜值，有实力，应该是片约不断，佳作不断。然而不查不知道，一查吓一跳，事实上赵丽颖已经好几年没有佳作问世了。她主演的上一部剧是去年和肖央、董子健合作的《谁是凶手》，
一开始这部剧口碑极佳，但是最终还是虎头蛇尾了。赵丽颖本身表现不错，但是无奈剧本不给力，她的风头也被遮盖。至于此前的有匪，那也就更不必说了。豆瓣评分5.6分，观众也是意见颇大。想来，曾经的古装剧一姐赵丽颖也无奈折戟。纵观赵丽颖这几年的发展，她已经许久没有产出像《知否知否应是》《绿肥红瘦》这样的大剧了。此次赵丽颖参演《幸福到万家》，不吹不黑，不仅仅是赵丽颖的粉丝对这部剧的期待值很高，小编也是十分关注。这部剧从某种程度上来说，算是赵丽颖的自证之作。赵丽颖不缺演技，缺的是好的作品，延续自己的好口碑。目前该剧预计登陆东方卫视和北京卫视2大平台，妥妥的大剧配备，舞台已经架好，只等大戏上演。希望这一次赵丽颖不要让大家失望，不然下一部剧又不知道等到什么时候了。主角优秀，配角也是实力强悍，除了赵丽颖之外，4名配角同样值得大家期待。3. 罗晋，比上赵丽颖，罗晋这2年的作品要多出不少。从2019年的《鹤唳华亭》开始，罗晋的演艺事业蓬勃发展，各种大剧纷纷上演。和孙俪合作《安家》，和罗珊珊合作《江山如此多娇》，和毛晓彤合作《埃博拉前线》，这几部剧都是精品，影响力不俗。现在的罗晋演技越发纯熟，无论和谁合作都能泰然自若，对表演有了自己的独到理解。尤其是他参演《安家》和孙俪对戏的时候，这种观感最为明显。众所周知，孙俪是国产剧一姐，在她主演的电视剧中，她从来都是气场十足。但是这部剧中，罗晋的表现同样也是可圈可点，跟孙俪的对手戏一直都不落下风，甚至一些时候都遮盖了对方的光辉。罗晋属于遇强则强的演员，这一次参演《幸福到万家》，希望他会有不一样的表现。4. 刘薇，前面2位都是青年实力派，接下来聊的这位是老戏骨。当下国产剧，一部剧要想取得成功，必然少不了戏骨实力派。他们虽然身为配角，但是经常却比主角更受观众。他们的演技实力以及人气口碑，往往能把剧抬升到另一个层次。刘薇，常看国产剧的观众一定对她非常熟悉。在老版的《三国演义》中，刘薇扮演魏延，传神的演绎让很多观众印象颇深。如今，只要一提起刘薇，大家第一个想到的就是魏延，而一提到魏延，大家第一个想到的也是刘薇。刘薇的传神演绎，让这个角色深入人心。在《幸福到万家》中，处处和幸福作对，不断产生矛盾的万善堂的扮演者正是老戏骨刘薇。根据剧情介绍，预计刘薇和赵丽颖之间会有不少对手戏，2个人一新一老，会产生怎样的观感，值得期待。5. 冯雷，小编认识冯雷比较晚，是通过《人民的名义》才真正记住了这个演员。在那部剧中，他扮演的赵瑞龙立体形象，给观众留下了深刻的印象。一个反派小配角，让他演出了个性。彼时，在小编心目中，冯雷就是金牌配角，台词功底和表演细节都十分高级。自从赵瑞龙之后，冯雷也证明了自己绝对担得起金牌配角的名号。这2年，冯雷接连参演《老酒馆》《巡回检查组》《小敏家光芒》等，且都有亮眼的表现。此次，冯雷参演《幸福到万家》，预计他还是一位配角。这一次冯雷又会有怎样的表现，值得我们期待一番。6. 王志飞，不知道大家是通过哪部剧认识王志飞的？小编是因为《大秦帝国之裂变》，在那部剧中，王子飞饰演商鞅，个人演绎风格独特，让我见识到了一个极具个人魅力的商鞅，而且他同高圆圆演对手戏，羡煞旁人。
而近2年王志飞突然大火，则是因为《扫黑风暴》。在那部剧中，王志飞扮演大反派高明远。王志飞通过传神且细腻的演绎，把高明远的狠辣演绎的入木3分，成了那部剧中经典的反派角色。王志飞优秀的演绎，人气颇高，甚至盖过了剧中的主角，连孙红雷也被压了一头。此次王志飞参演《幸福到万家》，他会演绎一个怎样的角色？他的表现同样值得我们期待。7. 多说一点，未来1个月之内，国产影视剧市场新开播剧目不少。小编算了下，自6月12日起，已经有3部剧目传出了定档消息，还有3部剧待播。6月12日，央视一套黄觉、胡杏儿、李治廷主演的剧情片《狮子山下情》。6月15日，优酷平台邓家佳、张新成主演的悬疑剧《回廊亭杀人事件》。6月15日，江苏卫视、浙江卫视侯京健、李乃文、丁永岱主演的《数风流人物》。另外，朱亚文、李现主演的历史剧《人生若如初见》，张嘉译、闫妮主演的《少年派2》，以及雷佳音、张子枫主演的《天才基本法》也有可能播出。可以说，接下来的1个月，观众应该不会剧荒了，各个层次的观众都有剧可以看。国产电视剧市场百家争鸣，竞争力自然也就大了起来。幸福到万家能不能脱颖而出，也是一大看点。